怎么样，手感还舒服吗？怎么了？五星好评。五星好评，怎么还害羞了？谁谁害羞了？不害羞，你蒙起来干什么？没害羞啊。 确定？嗯，那你再摸一下，再摸一下，这么听话嗯，那不能这么便宜你了。都准备好了，开始出。哎呀，出出彩虹了，漂亮！对。哎 怪你！什么叫都怪我？怪我什么？都说好了是准男女朋友的关系，是准男女关。你是不是反悔了啊？谁反悔了？这感情是一辈子的事儿。我跟你说要慎重。值得表扬。啊？都开始想一辈子的事儿了。走走走走走了走了。不走。你耍赖呢？走了走了。还亲上了刚才。走了。不走。走了。不走。 那你们公司的项目哎？你不着急，你亲我一口。你不许撒娇。嗯，亲亲。快点儿。亲亲。快点儿。亲亲。嗯。我生气了。嗯。快点。走。哎。大明库。 一会儿那个镜头啊，这边是推上，哎，那边好像也不错。一会儿去那边,那边、嗯，那边还有一个棚子、啊，哎，好嘞。这我们昨天做的方案，老板你看行吗？没问题，嗯，咱们待会儿就先把。喂，朱莉啊，这两个情况怎么样了、啊？哎，老总，基本上没什么问题了。我这还有一些文件需要你过目一下。啊，还有一件事就是。 我跟董事长一起来现场了，他说他想过来看一看呀。来，我就喜欢这个下过雨的感觉啊，能闻到泥土的味道，是吧？阿姨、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啊？来看看你们，你们辛苦了。哎呦，董事长，您这太突然了。你们这么忙，我们来慰问慰问,问,问不是应该的呀？我给大家带了奶茶，我先给他们发下去啊，你们一会儿来喝啊。谢谢阿姨，我奶了，快来快来。 来来来，你说来，老阿姨还真是可爱。来来来，喝奶茶。哎呀，有这样的婆婆是不是很开心？来来，小伙子，拿着啊。嗯，喝完了还有啊。哎哎，你不要拍我！还有。董总，出问题了。刚刚露露经纪人打电话来说他们不来了，不来了，什么情况？说是露露本人看了咱们的广告台本，说咱们广告太接地气。 不符合他国际化发展的方向，也说这个天气有问题，担心自己安全。总之呢，人已经往回走了，怎么办吧？哎呀，快快快，自己拿啊！辛苦了，摄影师，辛苦的，你也拍过我，好看吧？啊？嗯，都有了，有了，好好了有了。现成的春花。 嗯、还真把我妈给说服了，怎么做到的？我就跟阿姨说了自己拍能省多少钱，阿姨就高兴答应了。嗯，这个礼物不错，确实能省不少。娄总，嗯、你看我给你省了这么多，那你是不是应该表示表示？谈钱不是我的风格。哎，你们看这漂亮，再来一条。 不够啊！哎呦，转起来了，老人家能行吗、哎？啊哎,啊、哎哎，别翻了！什么人啊？干什么？我干！哎，我干什么？我们走开！干嘛了你们？干嘛？过去看看。走，走开，走开！谁让你们在这拍的？谁让你们拍的？你们干嘛的？